怎么样，是不是修复得完美如初？你是不是病还没好呢？已经好了。行吧。哎，对了，我明天生日，我想去游乐园，你去不去？明天不是你生日。我想什么时候生日就什么时候生日，就是想去游乐园，不去算。好。哪个猪不去？不去是狗。谢谢。如梦烟梦瞬变了倾斜，不及斜影蝶，一种人水中月，闭上眼心情似辗转之间，风花残风飘散，化成你才生半冬暖寒。我还以为你等得不耐烦先走了呢。用朝阳思绪凝结成一眼，跟重逢多遥远。叹一句离别，叹结局无解，不由宿命那何必听见。沧海桑田难改日月，你已甘愿陪繁花枯谢，日无尽冷夜，任爱恨湮灭，不忘相识一笑。烟火什么时候放啊？这天气预报也不准，说下雪也不下。这么冷的天还穿裙子？你不冷啊？我不冷。这不挺冷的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我忽冷忽热的。你说，我们这马上就要办前尘如梦展了。假如，我是说曾经，我们在梦里梦见的，你想过，它会是真实发生过的吗？啊，徐坚，徐坚。消失的斑驳情歌铁马，只留下孤烟黄沙。断一缕青丝白发，岁月相望咫尺天涯。触碰穿越千年。乔玉荣，你违约了。埋藏多少牵挂，望着烛台上那幅画，山川风干是你的泪呀，深浅勾勒出的轮廓，诉说几分。